鸟进弓藏，兔死狗烹。春秋时，越王勾践有2个很有才干的大臣，一个叫范蠡，一个叫文仲。有一年，越王勾践出兵攻打吴国，结果却惨遭失败。吴军乘胜追击，把勾践团团围住。看样子天要亡我！大王，大王不要绝望，我们暂且投降，等待时机，东山再起。越王勾践投降后，被吴王夫差囚禁在吴国。后来，大臣文仲几次到吴国去活动，终于骗取了吴王夫差的信任，同意放越王勾践回国。勾践回国后，重用范蠡、文仲治国，国家逐渐强盛起来。经过多年的深谋策划，公元473年，勾践兴兵伐吴，发誓要报仇雪耻。吴军抵挡不住越军的进攻，节节败退。吴王夫差要求与勾践议和。2位大人，吴王派我前来求和。越国绝不讲和。吴王夫差见保存吴国无望，只得拔剑自杀了。越王勾践终于打败了世代为敌的吴国，吴国灭亡了，越国成了东方的霸主。范蠡见大功告成，就辞去官职，到太湖隐居去。文仲却仍然尽心竭力地处理国事。一天，他接到了范蠡的一封信：飞鸟尽，良弓藏；狡兔死，走狗烹。意思是越王的为人只可与之共患难，不可与之共安乐。文仲并不相信范蠡的话，但勾践却对文仲另有想法。文仲很有才干，恐怕我日后难以对付他，得把他尽早的除掉。有人把勾践的意图悄悄告诉了文仲。鸟尽弓藏，兔死狗烹，我会不听范大夫之言呢？文仲拔剑自杀了。成语鸟尽弓藏，兔死狗烹是说鸟被打光了，打鸟的弓可以收藏起来了；野兔被杀尽了，猎犬留着无用，比喻事情成功后把出过力的人抛弃或杀害。